探讨活动四之一，观察花粉的形态及萌发。活动目的：一、观察多种不同植物花粉粒形态与构造的差异；二、观察花粉管的萌发及蔗糖溶液浓度对花粉管萌发的影响。活动器材：数种植物的花、显微镜、盖玻片、载玻片、悬滴玻片、毛笔或水彩笔、解剖针、99%酒精、蔗糖溶液、凡士林、滴管。活动流程：一、花粉萌发。准备四片盖玻片，分别滴上5%、10%、15%、20%的蔗糖溶液一小滴。挑选成熟度适中的非洲凤仙花，以水彩笔或毛笔轻刷花药，再用解剖针将笔上的花粉粒打落于盖玻片上的蔗糖液中，在盖玻片的四周涂抹少量的凡士林，可以封闭玻片间的空隙，避免水分蒸发。小心地将盖玻片的蔗糖溶液面朝下翻转，覆盖在悬滴玻片的凹槽处，放上显微镜载物台，先使用低倍物镜找寻萌发的花粉粒。再换用高倍物镜详细观察，每隔一段时间观察一次，并绘图记录。我们可以看到非洲凤仙花的花粉萌发，花粉管由其中一个萌发孔伸出并延长。请注意观察，有几个萌发孔会长出花粉管呢？萌发的花粉管可以将精细胞送到胚珠中与卵细胞结合。仔细看，你能观察到花粉管中的细胞质流动吗？比较不同浓度的蔗糖溶液标本片，萌发的情形一样吗？二、花粉形态的观察。先取雄蕊成熟的花朵，以水彩笔或毛笔轻刷花药，再用解剖针将笔上的花粉粒打落于载玻片上，以滴管滴一滴99%酒精在玻片上有花粉的地方，等待数分钟，直到酒精挥发，花粉粒便会固着在玻片上。再用滴管滴上一滴水，以45度角慢慢盖上盖玻片，避免产生气泡。吸干多余的水分后，放上显微镜载物台观察。先用低倍物镜找到花粉粒，再切换成高倍物镜，仔细观察并绘图记录。注意花粉的形状、表面的花纹以及萌发孔或萌发沟的位置。这是百合花的花粉粒，形状接近橄榄球形，表面有网状的花纹，可以看到萌发沟。这是非洲凤仙花的花粉粒，形状接近长方形，表面有网状的纹路，四个角落是萌发孔的位置，花粉管将由此伸出。这是桔梗的花粉粒，形状近圆形。
这是菊花的花粉粒，表面有许多凸起。你在这次实验中要观察哪些花粉粒呢？注意不同的花粉粒形状有哪些区别？结果与记录：一、绘出两种以上不同植物的花粉粒，标示萌发孔与萌发沟的位置，并注明观察倍率。二、请绘出萌发中的花粉管，并注明萌发条件与观察倍率。三、请统计全班各组的结果，并推测最适合非洲凤仙花粉萌发的蔗糖液浓度。